会声运动。来，今天来教大家怎么做塞多西。确定真的要念不知道塞多西是吗？中文翻译是什么？西多士。西多士呢，就是港式的法式厨。现在很敏感哦，你用香港的料理，然后用那种大陆式的腔调，到底我要叫香港呢，还是中国？还是中国香港？中国人。来啊，发表你的意见啊，站在你的立场说话。港式料理还是中国料理？中式料理还是港式料理？来，西多士到底是中式还是港式料理？那香港是中国的还不是中国的？台湾呢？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怕。大家下面跟我站。我们今天来做西多士，我们要准备的就是蛋、花生酱、吐司、蜂蜜，还有油。第一步骤，我们先来把吐司涂上我们的花生酱。你知道也有一种东西的英文很像 peanut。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。我真的有物化女性，应该没有吧？在下面留言，还有没有物化女性？在下面留言。女权喊女权，猪喊猪，我们一起杀猪。我觉得这样金耀王会喜欢你，真的，你可以来上我们节目。骄傲，我很喜欢你的歌，你可以来跟我一起 beat 吗？我们一起物化女性。第一个步骤，我们先把吐司切边。下一个步骤，来涂花生酱，我的干爹。我们把它涂均匀，然后涂厚一点，这样炸起来才比较 juicy 啊。下一个步骤，我们把它合起来，然后我们切块状，切成正方形啊。下一个步骤，来打蛋，这个蛋刚刚被摔倒了。开火，我们来倒入我们的油。下一个步骤，来把吐司沾满我们的爱意。你很喜欢用蛋料理？对啊，我喜欢吃蛋。人家说蛋放久了会有小的味道。我是没有闻过小啦。我真的没有闻过。你屁啦！真的啊。你爬秋千的时候没有味道啊？有吧？消毒水很重的味道，就是小的味道。香的啊。真假的？真的啊，要闻看看吗？下一个步骤，我们就来把泡好蛋汁的吐司放到里面去。有这样，炸到我们的每一个边边都金黄色了就可以了。来，关火。下一个步骤，把我们的奶油切块。大手笔啊，今天。好，最后一个步骤，倒入蜂蜜。完成。我们现在来到我们野外试吃，哇！配奶油超屌奶油。在干嘛？在拍片。不好意思。塞多西推荐给你们啊！如果想看我煮什么料理，在下方留言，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给你们朋友。拜拜。